余下的，本座替他受了。醒醒！ 还要本座再说一次。醒醒。 十一道天雷之刑已毙，东方青苍，尊上。大魔头，你没事吧？轮灵魂相接在天地之间。东方青苍，你不要以为你惺惺作态，我就会感激你。父尊的仇，把死也要报。旭峰殿下。 你身为他的兄弟，可曾真正了解过他的伤痛，了解过他们父子恩怨的真相？你只顾着你自己，什么都不知道。